成誓言。这里没有寺庙，当地人想要祈神的时候就会来这里拜一拜，听说许下的愿望都会实现的。真的吗？嗯，那我也拜拜。许了个什么愿望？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平安健康。温柔，你还记不记得我们在天坑说过的话？当然记得，你说我们以后要去不同的地方，在不同地方看星空，每一片星空下都有北辰星，每一片星空下都有我陪着你。温柔，其实在你昏迷不醒的时候，我真的害怕极了。我从来没有感受过如此的慌张无措，所以我来向神灵祈求你的平安。如果你能够活下来，我愿意用我的手、脚、心，甚至整个生命来做交换。如今你真的活下来了，我整个人都是你的了。这别人总说求婚告白都需要好好准备一下，但经历了这一切之后，我不想再等了，因为我不想再失去你了。温柔，我爱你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谋福浅笑将红尘颠倒，情深如梦绕，皆同心之好，才与君相伴，相伴度此生天涯又何相。我愿意誓言，烛火西窗大。